大家好，我是老张。这期视频呢，我们还是来聊特殊音效这个话题，例如 modulation 变调，还有 pitch 声调。具体来说，就是我们经常在视频当中听到的那种小边的加速的声音，或者是说男人的声音变成女人的声音，女人的声音变成男人的声音，以及我们经常在听广播、听电台的时候，电台播放那种特殊音效的片头。或者是说我们在听音乐，或者是其他的某种声音场景下产生的那种声音的电流声，或者是像吴亦凡那样的 auto tone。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还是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OK， 我们先进入 Audition 的界面，进入之后呢，我们在这里找到 Effects 效果菜单栏，然后在这里找到 Modulation 这个选项。Modulation 从字面上来讲的话，就是变调的意思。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它当中有4种效果。那么第一种呢叫做 Chorus， 也就是合唱或者是副歌的意思。如果经常听音乐的朋友的话，应该知道在英文当中这个歌词部分一般叫做 verse， 然后副歌部分呢叫做 chorus。那第二种效果呢就是 chorus 和 flanger， 也就是合唱和 flanger 结合在一起的一个效果菜单。第三个呢叫做 flanger， 第四个呢叫做 phaser。关于 flanger 和 phaser 呢，实际上我们在上个视频当中在介绍 delay， 也就是延迟这种效果的时候，我们讲到过说，如果说将它的这个延迟时间调整到0到30毫秒的这么一个区间的话，也能产生类似于 phaser 或者是 flanger 这种效果。那么具体的话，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呢？从本质上来讲的话 modulation 也就是变调这种东西的话，这种效果它最早应用于电子音乐或者是电吉他当中的一种效果，应用在音乐当中相对来说多一些，而且它是有实际的这种效果器的，可以和电吉他配合使用。那么我们首先呢，为了理清它们之间的这种效果，尤其在吉他当中听得比较清楚一些呢，我在这里呢有一个吉他的一个音乐，我们呢一一通过预览可以先听一听这4种效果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音色。我们在这里先打开 chorus， 也就是合唱这个效果。打开合唱效果之后呢，我们在这里的预设，我们先不用管它的调节选项，我们在这里预设找到一个叫做 acoustic duet， 也就是吉他方面的一个效果选项，我们在这里预览一下。OK， 这个就是 chorus， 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下一个选项叫做 chorus and flanger。我们打开之后呢，我们在这里选一个叫做 aggressive flange， 我们听一下 flanger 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效果。OK， 接下来我们来看第3个，也就是 flanger 单独的这个 flanger 这个效果。我们在这里可以先选择这个 guitar flange， 也就是吉他这个效果。然后我们在这里预览一下。我们接下来再看第4个，叫做 phaser 这个效果。然后呢，我们在这里选一个这个效果吧 ，lo-fi phasing， 我们听一下。OK， 我们可以选一下另外一个，让它的效果听起来会更明显一些，比方说这个 Phase 80。OK，
那么通过刚才对这4种效果的一个预览的话，因为听音乐的人可能更多一些，我们大概就能从刚才这段吉他的 solo 或者指弹当中的话，能听到他们当中些许不一样的一些效果选项。那么它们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选项呢？我们接下来用人声解释它们这个不同的一些东西。回到主页面，我们在这里打开这个文件，干声文件。我们用这个干声文件来测试下面以下的效果。我们先来预览一下这个没有伴奏的干声音乐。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OK， 接下来我们来利用这个文件看一看 modulation 变调这个选项当中的4个效果。第一个呢，我们来看 chorus。我们打开之后呢，我们来看它的调节选项。那么第一个叫做 voices， 也就是声音的意思。打开之后呢，我们会发现这里有0到16这么一个区间。那么它具体举的意思呢，就是当我们选择2的时候，我们就能产生一种2个声音叠加的效果，选择16的话，就能产生这种16个音源的一种叠加的效果。那么它本质上就是说，通过这个地方调节，能增加整个 chorus 合唱效果的一种立体感，或者是说产生一种多人去合唱的这么一种效果。那么第二个 delay time， 也就是延迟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最大值是50毫秒。那么在上个视频我们讲到过，当这个延迟效果想要显现出来的话，必须调整在50或者是60以上，才能达到那种人耳能捕捉到的延迟的效果。但这里呢，它给的最大值也就是一个50毫秒。那么在这里就解释了 chorus 与合唱这个效果的话，它是建立在延迟这种效果基础上的一种短延迟的，就是很短时间的这种延迟效果的一种叠加效果。那么第二个呢叫做 delay rate， 叫做延迟率。那么延迟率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后面控制的计量单位是赫兹，它呢控制的是整个我们产生这种延迟效果的一个速率。我们将它调大的话，整个延迟的整个循环段或者延迟的这种效果的速度增加或者是变快。那么第三个呢叫做 feedback， 回馈音。回馈音的它的整个的逻辑呢是和上个视频讲到的 delay 是一样的，延迟是一样的。它呢就是对延迟的这种效果的一种或者是广泛音一种叠加，一种增加。那么第四个呢 spread， 也就是对整个这种效果的立体感的一个增强，让它的延伸度更加广一些。所以在这里我们也看到了它也是以毫秒作为基础单位的。那么这个 modulation depth， 也就是变调深度，那么它在这里控制的一个什么东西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计量单位是 dB， 也是分贝。它控制的就是说，当我们对以上的这些数值进行调整的时候，在这个效果当中会产生一些不同的声音。通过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可以去调节它的音量，所以说我们在这里去看到的它是一个 dB， 也就是分贝的一个计数单位。当这个声音调大的话，它在整个声音效果产生的过程当中的话，它的音量也会实时的增加变化。那么最后一个 modulation rate， 也就是变调率呢，它控制的是什么？控制的是上面这个 modulation depth， 就是说当我们调节这个音量的时候，它调节的是音量变化的一个速度。确实解释起来还是蛮技术化的，但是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我们大概搞清楚它代表什么之后呢，最重要是我们在预览的过程当中对它进行一个调整，就能搞清楚它到底能产生一些什么样的效果。那么在这边的话是一个 stereo width， 也就是立体声的一个宽度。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第一个选项叫做 average left right channel input， 也就是在产生 chorus 合唱这种效果当中的话，有时候会产生左右声道它不均衡的一个状态。如果说我们想要让它变得均衡，声音更加靠中间的话，我们就将这个勾选择。那么下面这个叫做 add binaural cues，
就是 binaural 呢，它的意思就是立体感的意思，在这里增加一个立体感的这么一种效果。但是这种立体感呢，它是指的是声音的方向，比方说在处理 5.1 文件的时候，我们的声音来自于左声道、中声道，或者是右声道，或者是说右后声道或者左后声道，它是针对于整个声音的一个方向的立体感进行的调整。所以说一般来说我们在处理普通文件的时候，一般不会选择这个选项，因为要听到这个效果的话，必须要用非常好的这种扬声器或者音箱才能听到这种效果。那么下面这个 stereo field， 它指的就是也是一个对于声道的一个左右声道的一个调整。一般来说，它低于 50% 这么一个选项的话，它就是相对来说偏向于中声部，也就是声音偏向于中部。那么我们把它这个调整选项调到50以上的话，它整体的一个声音效果就会朝左右2个声道扩散，让声音变得更宽一些。所以说我们在这里也会看到它这里是一个 narrow， 也就是比较狭窄的意思，这里是比较宽的意思 wide。 那么最后一个选项呢 output level， 这个是第一个是干声，第二个是湿声。干声的意思就是当我们把这个调大的话，就是原始的这个文件的声音的效果就会更大一些，我们产生的这个 chorus 合唱的效果就会比较小一些。当把这个 wet 调大的话，整个 chorus 这个效果就会显得更明显一些。具体上这个就是 chorus 的一个选项方面的一个意思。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可以找到一个 rich chorus， 我们来预览一下这段人声，然后对它这里的选项进行一个调整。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 here. Can't believe me, fancy. I find her hard. 大家可以听到，当我将这个 delay rate 就是往上面调整的时候，把它调大的时候，声音就会产生一些那种电流的一些声音。那么原因就是，它这里的对延迟时间的这个效果选项，它的速度变快了，让整个的声音的处理的循环加快了，所以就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效果。我们继续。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 here. Can't believe me, fancy. I find her hard. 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在调整这个 feedback 这个选项的时候，声音的纵深度增加了，或者是它的延迟回音变大了，但是同样也将我们第二个选项 delay rate 调整的那种就滋滋的那种变化的那种声音，它也是做了一个纵深的一个处理。那么这个呢，基本上就是前3个选项的一个调整。最重要的，我们来看这个 spread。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 here. Can't believe me, fancy. 这个 spread 我们调大之后呢，我们明显的可以听到整个的声音的一个立体感，或者是纵深度，或者是说多人、2个人或者3个人合唱那种效果就比较明显了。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modulation depth， 也就是说对音量的一个影响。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 here. Can't believe me, fancy. I find in her heart. 大家可以听到，当我去调整这个选项的时候，我这边的右声道的话，明显它的音量就会出现这种断断续续的这么一种状态。所以说我们在调节这个 modulation depth 的时候，它并不是指的说整个效果的一个音量，整个效果的音量应该在这里调整，它是指的是对以上所有我们 spread feedback delay rate delay time 所有产生的一个综合效果的一个影响。那么最后一个呢，刚才也讲过 modulation rate 也是就是对它整个声音变化的一个速率的一个影响，所以当调整这个选项的时候，也会产生一些奇怪的一些效果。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 here. Can't believe me, fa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OK，我相信呢，通过刚才的基本上对这些东西的调整的话，大家应该能搞清楚它们的作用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在这里的话，我们先选择一个 ten voices，就10个声音叠加的一个立体声效果。然后我们不动这里，我们对这里进行一个调整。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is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chill not to the end. Every day I feel that you always be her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chill not to the end. OK， 这个呢基本上就是 chorus 这个效果的一些选项了。那么 chorus 这个效果选项，它本质上呢就是对于声音的一个增加立体感的这么一个处理，或者是处理一些比较特殊、比较丰富的一些音色的一个处理。我当然是针对人声而言的话，那从刚才我们听到吉他的效果的话，它又是另外一种效果。这个基本上就是 chorus 这个选项。接下来我们来进入变调 modulation 的第2个效果选项 chorus and flanger。我们点击进入之后呢，我们会发现这里有一个模式选项。那么第一个是 chorus 合唱选项，第2个是 flanger 的一个选项。那么它们之所以会被放在同一个效果菜单栏当中的话，因为它们本质上所产生这种效果的基础逻辑是一样的，都是建立在比较短的这种延迟的基础上的。我们来看它们的菜单选项是比较简单的。第一个呢叫做 speed 速度。那么速度呢，它这里影响的是什么呢？其实它就相当于我们刚才在这个 chorus 当中看到这个 delay rate， 也就是延迟率。它控制的话，也就是整个延迟时间的一个速度的一个快慢的一个东西。那么 width 也就是宽度，它控制的就是我们当调整了 speed， 就是将它的延迟速度增加之后产生的效果之后呢，它是影响这个整个效果的一个大小值。调大的话，这个效果会更明显一些。第3个呢 intensity， 也就是灵敏度的一个意思。那么就是说在调节的过程当中的话，这个效果产生的对我们对延迟时间的一个敏锐度，或者它的一个反应度是否够灵敏够快。第4个叫做 transience。那么 transience 指的是什么呢？指的比方说它指的是音符与音符之间的那种间接音。那么这种间接音的话，一般来说会更多的体现在音乐当中，比方吉他第一个音符跟第2个音符它中间有一个连接的这么一个连接音，它指的就是这个东西。那么我们对它进行调整的话，也就是对音符之间的连接音的那个效果的一个控制。作为第2个选项 chorus and flanger 的话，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一些。更多的话，我们还是用它的一个预设会更好一些。刚才我们在用吉他来测试的时候，我们直接用了一个 aggressive flange。那么在这里，这里是一段音乐或者是人声文件，我们刚好是一个女人的声音，我们在这里用它的预设值叫 female voice。我们来预览一下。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is in me. 我们可以听到通过这对下面这4个选项，因为我们现在针对的是一段人声文件的话，它的效果从听觉上来说没有那么明显，也就是一个非常单纯的一个 chorus 的这么一个音效。那么我们在这里的话换一个还是跟人声有关，叫做 vocal thickening， 就是将人声变得更厚一些，或者更厚实一些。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可以听到那种非常明显的那种些微的电流声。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我把效果关掉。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OK， 这个就是 chorus and flanger 当中的 chorus 的部分。它是非常简单的一个选项。那么如果说我们要去调整 chorus 单独的这种效果的话，还是说利用它单独那个效果会更好一些。接下来我们来看它这个 flanger 这个选项，我们还是用它的预设。刚才我们在当中使用了，就音乐文件当中使用这个 aggressive flange， 我们在这里还是一样的，用一下看它针对人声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效果。通过这个地方，我们就很明显可以看到它的宽度增加了，也就是说对延迟的这种效果，就对 speed 它的一个效果是最大的 ，intensity 就是灵敏度、反应度也是最大的一个状态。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就那种那种声音，就是非常典型的 flange。我们在这里呢，我们比方找到这个叫做 swirl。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它这个电流声跟刚才我们听到的 chorus 这个电流声还是有一些不同的东西的。如果说大家戴着耳机听的话，能听出来。简单的 chorus 就是我们刚才试的这个叫做 thickening 这个效果的话，它是电流声一直持续的这么一种效果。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而刚才我们用的这个 swirl 的话，它是一种那种声音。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我相信大家应该可以听到。那么如果说我们想要产生这种就是我们叫电音也好，给这段声音加的比较明显的电音的话，我们可以试一下叫做一个预设叫做 metallic， 它就是电子音乐或者是电音的一个意思。vibrato 这个震颤音，我们可以试一下这个选项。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live in me. 如果说当大家听到这个效果的话，感觉有点过的话，我们就可以通过调整这里的 width， 就是意思就是说对它上面的延迟产生的这种 speed 的这种速率的话，进行一个效果的一个减少，然后 intensity 的话也可以进行减少，因为它这里的预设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都调整到了100%，它的反应度还是非常大的这么一种状态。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OK， 作为第二个选项的话，非常简单，也就是 chorus 和 flanger 它们两个效果叠加起来的一个效果选项。一般来说，我们要用这个效果的话，直接用这里的预设，然后选择自己比较喜欢的一个预设使用就 OK 了。那么这个就是 chorus and flanger 的这种效果。接着我们来看第三种效果，叫做单独的这个 flanger。我们点击进入之后呢，我们还是可以看到它这里有延迟时间，但这里的延迟时间叫做 initial delay time， 也就是延迟的前段，就开始的这个延迟时间。那么这里有一个结束的 final delay time， 也就是 flanger 这种效果的话，对延迟时间的话，它又做了一个细节上的一个效果调整，让这种效果的话更细节化、具体化一些。那这里有一个 stereo phasing， 就是立体声相位的一个意思。那么我们谈到立体声的话，肯定又会牵扯到一个左右声道的一个问题。那么关于这个 phasing 的话，我们在这里先不说它，因为第四个效果就是 phaser， 它是一个相位的一个概念。那么在这个 stereo phasing， 它在这里控制的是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用的是一个就是最大的是360度，实际上它就是模拟的整个声音的一个声场，也就是说对左声道、右声道，或者是说声音的一个方向或者一个声道的一个影响，产生的这么一种效果。这个 feedback 的话，
和之前的所有的 feedback 回馈音都是一样的，就是对整个效果产生的这么一种纵深的一个拉大，对它回馈音的一个拉大。那么最后一个 modulation rate 叫做变调率，这里的变调率的话，我们看到它的计量单位又变成了赫兹，它是影响什么地方呢？它是影响这个 delay time， 它就是影响这里的一个速度，就是对延迟这种效果的速度的一个影响。所以说刚才通过讲了 chorus 或者是 chorus 的 flanger 还有 flanger， 我们就会发现无论是合唱还是合唱加 flanger， 它们这些效果的话，它们的逻辑都是一样的，产生的这种逻辑都是一样的，都是产生在延迟这个效果之上的。OK， 我们接下来的话，我们针对这个人声，我们先预览一下。比方说，我们先用这个 vocal flange， 就专门就是人声的这种 flange 的这种效果，我们听一下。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is in me. 大家可以听到，我刚才对这个 initial delay time 进行了一个调整，然后这里的 modulation rate 我也进行了一个调整，产生了刚才我们在这个 chorus 当中产生的那种效果。我在产生这个效果的话，我也是对这个 delay time 还有一个 delay rate 进行了一个调整。那么实际上这里的 delay rate 也就是这里的 modulation rate， 它们的工作逻辑实际上是一样的，但是单独的作为 flange 这种效果来说的话，它这里又多了一个 stereo phasing， 也就是对声音的一个立体感的一个相位的一个影响，会产生更多更丰富的一种音效。那么比方说当我们将这个 initial delay time 就是开始的这个延迟时间跟它的结束延迟时间调整为一样的时候，我再去调整这个 modulation rate， 效果就不会那么明显了。我们来预览一下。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大家应该听到了吧？当我刚他们两个选项是一样的时候，我调整这个地方的话，它不会产生这种变调那种效果，因为这里的时间是一样的，我对它的速度增加的话不会产生变化。但是当我将这两个选项的话，比方任意调整一下，就会产生那种就是不一样的一种感觉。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feedback stereo phasing 它们各控制的是什么东西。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is in me. 大家听到了吧？就是那种那种声音。那么这个地方呢，就可以通过 feedback， 因为 feedback 等于是将这个 flange 这种我们叫电流声也好，或者是这种特殊的这种效果也好，它纵深化了、放大化，将它这个回馈音放大化了，所以就我们能听到那种声音。那么这个呢，基本上就是它的一些调节选项当中的一些逻辑。那么关于下面这个模式呢，我们可以看到叫做 inverted 就是我们可以将这个声音将它反转过来，产生一些不同的一些效果。还有一个 special effects， 也就是当打开这个选项的时候就能影响这个效果。那么最后一个叫做 sinusoidal， 很难念 sinusoidal， 叫做正弦曲线，数学当中的一个概念。就打开这个的话，让整个效果会更顺滑一些。那么下面这个 mix 呢，有一个 dry， 有一个 wet， 跟之前的逻辑都是一样的。我们在这里呢，我们找到一个叫做 heavy flange， 就是程度比较深的这种 flange， 我们应用到这段人声当中，听一下什么效果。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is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不知道大家听到了没？当我对这个 feedback 还有这个 phasing 进行调整之后呢，就会产生那种左右声道的滋那种循环的那种感觉。OK， 这个就是 flanger 这种单独的一个效果对于人声上面的一个处理成一种变调，这种特殊的一些声音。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们来看 modulation 的最后一个效果，就是变调的最后一个效果，叫做 phaser。我们找到 phaser 之后呢，我们会看到这里的面板有很多的选项，看起来有点晕，看起来很复杂。实际上呢，并没有那么复杂。和 chorus 也就是合唱和 flanger 不一样的地方呢，它这个效果并不是建立在 delay time 就延迟这种效果基础之上的。它呢，这种效果的产生是通过对频率的一个控制产生不一样的一个音效。所以在看第一个选项之前，我们先来看它这个东西，叫做 upper frequency， 这里有个简写，叫做频率，就是高频区这么一个意思。我们可以看到最小是20，最大是2万，这刚好是人类耳朵可以捕捉到的一个声音频率的一个频率段。那么关于第一个选项 stages， 舞台或者是阶段，在这里应该翻译为阶段会更好一些。那么这个地方呢，关于 phaser 这种效果的话，它是一个专业术语。一般的效果器当中的话，一般到4。那么在 Audition 当中模拟这个效果插件的话，它给了6。当你调整这个效果就不同的段的这个数值的时候，它产生的效果也是不一样的。那一般来说，调整的越大的话，它的丰富度或立体感觉就会更好一些。那第一个 intensity 也是说对这种效果的一个敏锐度，对这种效果信号的一个捕捉的一个敏锐度的一个放大。那么第二个 depth 就是深度的一个意思。那么这里的深度指的是什么呢？指的是当去调整这个地方的话，它对声音高频区的这么一种影响。也就是说比方说我们将这里调到一个6000赫兹的话，我们对这个 depth 进行调整的话，就指的是这种效果在6000赫兹之间这样循环的这么一种状态，就是6000赫兹到0之间对这段声音产生的一个效果的话，就是要通过 depth 来调整。这个 depth 就深度和它的频率是相关联的这么一种关系。那么关于这个modulation rate， 实际上这是 modulation rate， 就是变调率。那么变调率在这里控制的什么呢？控制的就是当我们对 depth 和这个频率进行调整之后呢，它对产生这种效果产生的速度进行的一个影响。我们在这里看到的是赫兹对它的速度产生的一个影响。那么这里的 phase differential 就是相位的一个调整。通过后面的计量单位，我们可以看到它最小的话是-180，最大的是正180。那么这里的话也是对产生这种效果之后左右声道的声场的这么一个调节选项。那么下面的 feedback mix 和之前的逻辑都是一样的。这里有个 output gain， 也就是对所有产生效果之后的一个音量的一个调整。大概就关于 phaser 的话，它的调整逻辑大概就这么一个意思。确实是非常拗口，非常技术化了，但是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我们大概知道它的意思之后呢，我们一般来说还是用这种预设的话还是比较好一些。我们在这里比方找到一个 phase 80，我们听一下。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believe in me. 大家可以听到，实际上呢，关于 phaser 这个效果的话，它产生的不同的这种东西，这种效果的话，是和 flanger 和 chorus 从效果上来说是非常相像的。我们在这里找到一个叫做 over and under， 那么听一下它对人声的一个影响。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大家听到了没？和 phaser 和 chorus 不一样的是，这里的电流声没有那么明显，但是呢，人的声音这种循环的这种状态，就是在我们的左右声道当中循环的这种状态，听起来还是比较明显的。我可以再预览一次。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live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我们再来找到一个叫做 underwater， 就是水下的，就是在水下的这么一个效果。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听到这种那种颤音了没有？但这种颤音的话，又和 flanger 的那种感觉上又稍微有一点不一样。那么这个大概就是 phaser 这么一个东西。那么 phase 呢，是一个相位的一个概念。实际上呢，它这种效果的产生来源于什么？来源于对左右声道或者是说声音的频率的一个影响产生的这么一种效果。那么它是如何影响的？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叫做 phase analysis， 叫做相位分析的这么一个面板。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这是什么样子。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绿色的球。一般来说，当它这个绿色的球跑到下面这个位置，就是这个 left right， 就是左右声道的下面这个位置，它变成红色的时候，就证明这个相位是有问题的。那么相位有问题，一般它指的是什么意思？比方说我们听到一段音频文件，觉得左声道有点小，或者是说声音一直在后面，它不够往前，不够明显，那么这个就是它的相位的一个问题。这个绿色的球，我们目前来看的话，它是偏向于右声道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比方说我们来调节这个 phase differential， 然后的话看一下是否能让它调整过来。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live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Every day I feel that you always be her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大家应该刚才注意到，我对这个 phase 这个地方调整的时候，它有时候就变成了红色。变成红色之后呢，它的声音也出现了某些问题。就是在这里的话称之为效果，但是在这里的相位的话，我们是强行加这么一个 phaser 这么一个变调的一个效果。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OK， 这个呢差不多就是 phaser 这个效果的一些具体的一些东西。那么我们刚才讲了，就是 modulation 这个它当中的这4个效果的话，应用在音乐当中会更多一些。电子琴也好，电吉他也好，电子音乐也好，它是产生这种就那种循环的那种，就 EDM 那种电子音乐，可能听到的会更多一些。用于人声当中的话，我们一般来说会处理一些将人声变成加一些电流声了，或者是一些比较奇奇怪怪的一些特殊音效，然后通过 modulation 这个选项进行实现。那么这个就是 modulation 这4个选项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应用。接下来呢，我们来看这个选项叫做 time and pitch， 也就是我刚才在视频开头讲的男人声音变女人声音，小编声音加速这么一个效果，包括吴亦凡的 auto tone 如何通过 time and pitch 来实现。 OK， 关于 modulation 变调这个效果呢，我就分享这么多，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为了不让这个视频的时间过于的冗长，
我将开头提到的小编加速声音，还有产生吴亦凡那种电音的一些效果，放在了下个视频当中。如果您有时间的话，请继续观看下个视频。我是老张 ，Peace out。